人文讲堂，智慧科技风起云涌，带给城市建设更有利的发展。一座城市的 DNA 决定了这座城市未来的样貌。因为城市设计以人为本，所以居民的生活习性与不同的在地文化将表现出不同的特性与未来发展的可能性。今天我们邀请到台湾智慧城市发展协会秘书长张志强博士，也是产业界领头羊黄辉科技执行长，将为我们对于未来城市发展打开眼界，让我们引路前进。让我们欢迎张志强博士。大家好，那今天要跟各位来分享的是从智慧城市 DNA 来看未来城市。那首先呢，我们要先知道城市 DNA 跟未来城市跟未来智慧城市有什么样的一个关联。我讲三个地名，麻烦你们不要去想这个地名里面有关的任何的东西，包括建筑物也好，包括吃的东西也好，包括街道也好。第一个是 Paris 巴黎，第二个是东京 Tokyo， 第二个是台北市的新义计划区。不要去想，请你们告诉我，你们现在有谁在脑筋里面没有闪过刚刚我讲的那三个城市里面的任何一个景象，或者是建筑物的一个相貌？譬如说巴黎铁塔、凯旋门、东京，你们会想到什么？东京铁塔，或者是年轻人会知道晴空塔。那台北新义计划区呢？101。可是我告诉你们啊，我叫你们不要想。那为什么那些建筑会突然很自然的涌出你们的记忆，在你们的心目中有这样的一个景象？因为呢，这个建筑代表是这个城市的相貌，代表这个城市的特色。那当然也包含了它的硬体、软体在里面的内涵。所以这个就是有人用这个来定位啊，城市 DNA 是包括了所谓城市里面的建筑物、城市的外貌、城市的内涵、城市的硬体跟软体。如果顺着这个思维，我想再往下跟大家分享是说，那能不能再多想一点，如果在这个城市里面少了一个东西，它有什么不一样？也就是说，你看到的这些101也好，巴黎铁塔也好，凯旋门也好，罗浮宫也好，东京铁塔也好，你们把住在这个城市里的居民把它移走，那这个城市还剩什么？一座没有人的城市。所以呢，我们往下讲，我们在谈论的就是说，未来城市里面跟智慧城市有关系的就是人。人就是我们的城市很重要的一个 DNA。 所以呢，我们要考虑的是智慧城市以人为本。我们在讨论未来的智慧城市的时候，人、市民、居民，你讲 citizen 也好，讲 residence 也好，你这些东西你不能把它移走，因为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人代表的是城市的 DNA。 那城市的 DNA 是来自于我们人的需求，人的根本。所以呢，台北市会不会长得跟高雄市一样？不会一样嘛，因为台北的居民的需求跟高雄居民的需求不一样。像我住在桃园，我从桃园过来，我们桃园的市长要推动智慧航空城，那么高雄呢，他不会推这个，高雄要推的是什么？两港合一、智慧港都。那我们来看新竹，新竹有百年封城的历史文化，我们到新竹都知道要吃的好吃的米粉，要吃那个贡丸，哦，城隍庙。可是呢，当新竹科学园区决定坐落在新竹的时候，请问一下，它的城市改变了吗？改变哦，因为从早期的民国70几年的竹科一期，后来发展到竹科二期、到三期，到所谓的竹南科学园区、到铜锣科学园区，它的人口数已经从50000人、80000人到破100000人了。这100000个人是来自于什么？国外回来的，或者是来自于什么科技产业的一些高科技人士。他们进来之后，他们的需求会改变这个城市的发展，没错吧？只靠米粉贡丸已经不够了，对不对？土地也开始什么？开始发展，开始活络，也会开始上涨。那这个就是 DNA 的改变，也带来了什么城市的发展跟城市的差异。所以未来的城市，智慧城市在发展的时候，我们必须考虑人。以欧洲来讲，欧盟对于我刚刚讲的那个所谓的城市的 DNA， 其实它是有很明确的一个定义性的指标。主要它讨论 Smart City 是说，当城市面对智慧城市崛起的一些需求或项目的时候呢，资通讯技术带来的一些便利或者带来的一些应用可能会改变，让它有一些跳跃式的一些进步。
那所以呢，我们考虑了几个重要的面向，我挑几个来讲。比如说，我们要考虑政府的什么智慧治理，还有什么经济的面向、文化的面向，还有我们最重要的市民，以及我们什么我们的生活。我们讲智慧生活。那其实欧盟没有讲到，只是以这么大的方向，它其实定义的很细，它包括所谓的失业率也考虑进来的，包括人民的幸福感 ，happiness， 它在也在指标里面哦。那这个要换成我们台湾的说法，就是我们常常讲的小确幸，人民有感，小确幸。那只是欧洲他们是定位是你对这个城市市民的幸福感 happiness， 你的指标达到多少？失业率因为会跟那个东西是有息息相关的哦。所以呢，我们考虑一下，在过去几年呢，欧盟推动了这些智慧城市的发展，也是有几个成功的一些你们各位给您看到的这个耳熟能详的一些城市，像荷兰的阿姆斯特丹，像西班牙的巴塞隆纳，以及北欧的赫尔辛基，这些城市有的你们有去过，有的可能还没有去过，但还没有去过，你们可以去看一下，去比较一下，体会一下，不是只有语言不同啊，可能有的是讲德语，有的是讲法语，但是你到荷兰呢，你听到的是合适的德语跟合适的法语，不只是感受它语言上的不同，也不只是感受它北欧跟南欧的美食有什么不一样，最重要的是你要去感受他的居民在街道上的这些点点滴滴带给你的一些心理的冲击。举例好了，你们到这里的任何一个城市，你看到的不外乎看教堂、城堡，对不对？去看那些古迹，然后再去参观一些你们在所谓的风景区啊，去这景点要去照相。那城堡、教堂有什么不一样？它背后的内涵是不一样的。还有，同样你坐在街道上喝那杯咖啡，那种感受是不一样的。为什么？因为每一个城市 DNA 不一样。阿姆斯特丹的居民跟巴塞隆纳居民他们的需求不同，所以这造就这个城市发展带来的一些发展的一些方向也会有所差异。那我们再回过来看，今天我们未来城市在讨论智慧城市的时候，有几个重要的一个项目。第一个是你们这张图里面看到的，在地底以下的跟我们有关息息相关的叫 lifeline infrastructure， 就是所谓的生命维生的设施，听起来很专业，就是水电燃油铁，就五大管线。那再来就是山铁、台铁、高铁、地铁，这跟我们有关嘛。地面上的呢，你看到空中好像有一台东西一直开过去哦，那个就是我们内湖线的这个高架的这个捷运哦，所以捷运有地铁也有高架的，有这么多的建筑物，有这么多的 infrastructure， 我们叫基础设施，在面临智慧城市的资通讯的技术到来的时候，它带来的变化就是这些基础设施已经产生什么智慧化、IP 化，那研究单位叫数位化。因为它的智慧化、IP 化、数位化，所以让这些设施可以连接起来，提供很多 big data， 提供很多你们使用过后的资讯，让研究单位可以去 feedback 来做回馈式的研究，再回馈到这些单位改善这些设施，让我们可以提供什么更好的一个更舒适的、更安全的、更美好的这种生活上的改善，你的生产效率也会改善哦。那这个就是智慧城市希望要做到的，在智慧城市 1.0 到 2.0 到 3.0 它的一个目标哦。那在智慧城市里最重要的就是沟通，人跟人要沟通，人跟物要沟通，物跟物也要沟通，所以这就是物联网的概念。那城市跟城市要不要沟通？要。城市间的沟通怎么沟通？因为城市跟城市，城市不是人啊，但是城市的沟通是透过道路的链接，早期是道路把整个城市 connection 在一起嘛，对不对？它会链接在一起，那有了道路上面就有人，人会骑马会开车，所以呢有人流有车流，人的活动就开始带动咯，城市间就开始做一个工作叫 connection， 所以我们从 communication 变成 connection， 所以这个城市就开始沟通了。当我们高铁盖好以后呢，台北、台南、高雄就算一日生活圈嘛，所以大家都是这个沟通的方式跟过去的沟通方式就不一样了。那这些沟通再加上我们人在开车的行进，因为我们人要移动嘛，从甲地到乙地，我们人要进行商务的移动，不管是产生商务的金流或者资讯流，这个就是城市跟城市沟通的一个很重要的管道。那车子跟车子也会沟通啊，车子跟车子怎么沟通？就是现在在讲的车联网。你们想象一下，有一天你们家里有人开台车子，那你们往前开，后面有一些亲戚朋友跟着你开，你是第一台，结果你开到高速公路的时候，你遇到前面有什么高速公路走山或者是像发生最近的这个灾难有个桥断了，你是第一台车子，你看到了，可是你怎样去告诉后面的车子不要再开过来了，前面有危险，没办法嘛。
但是车子跟车子是可以的。他们，你的车子上面的 sensor 或 detector 会去感知到前面发生的状况，可能是 data， 可能是声音，可能是影像，他们会很快速的什么传到云端，透过云端再传到后面所有的车子。这是未来智慧城市要做的事情。那现在的车子可以做得到吗？ Volvo 双 B Toyota 已经在做了，但是目前做的是只能，我 Toyota 来讲的话，我只能把我第一台车子所看到的景象传到我 Toyota 的什么私人企业云端，传给后面的 Toyota 的车子。 Volvo 也一样，它可以传给后面 Volvo 的车子。那为什么？因为企业私有云，那是私人的 data。 但是在智慧城市里面，我们又有另外一个概念叫什么 economical sharing， 我们叫分享经济。所以我们 data 也要 sharing， 所以我们期盼的那一天的到来是我们要讲 open data。 所以每一个市民 citizen， 你有权利可以拿到你必须知道的 information 或者是 data。 所以这个 data 是要让你去改善一些问题，或者是把一些冲击或损害降低到最低。那这个就是智慧城市的第二个目标。那当然除了车子跟车子会沟通，那车子跟号志会不会沟通？就是我们的所谓的红绿灯的号志也会沟通嘛。怎么沟通？你们去欧洲的时候，你们会看到有一种东西叫 BRT， 叫快捷巴士，可能是两节的，可能是三节的。那这种车子是开在专用的公车专用道上面呢。那当他车子快到的时候呢，他司机旁边有个黑盒子会主动跟红绿灯说：“哎，我快到了哦，麻烦把红灯切成绿灯，让我先行通过，才可以保持那个快捷巴士能够永远在。”在它的专用道上面快速的行进嘛，才能达到捷运的效果嘛。虽然没有像捷运那么快，至少比一般的巴士快嘛，才不会塞到车子嘛。那这就是车子主动跟什么号志去沟通。那号志跟号志能不能沟通？当然啦，这个号志收到讯息，它也必须告诉对面另外下一个号志啊，我变红灯，那你就要变绿灯；我变绿灯，你就要变红灯嘛。啊，那这个以此类推，那这个就是我们在谈的什么智慧交通 ，ITS Intelligent Traffic Control System。就是透过这样的智慧化，这些 infrastructure 都开始动起来了。它的资讯透过人类的使用，透过市民的使用，你把它们功能串联起来，并且把这些资讯产生以后，再 feedback 到云端去做快速运算，再让使用者或者是管理者做有效性的改善，让你们的生活能够更好。那相对的，现在各县市也在推荐很重要的东西，就是什么智慧灯杆。你可以在灯杆上面装很多的 sensor， 然后让他们去感知什么天气的状况啦，感知什么我们的这个气温的变化啊，所以你可以有效的判断气象。相对的，你也可以用在防灾的网络上面。我们今年是921，刚好是921的20年，满20年哦。那今年的论坛里面呢，我们有探讨一件事，就是说如果把现在的资通讯的技术跟现在的环境，把这样的场景移到20年前的921的灾区，我们能做什么事？能不能改善一些事？我们跟许多学者在讨论，我们认为可以救至少一半以上的人，也就是伤亡的人数可能不需要达到2000多人，我们可以救1000多人，只因为资通讯的改善哦。因为在921的场景里面，很多的伤亡是在错过黄金时间，而资通讯的改善，资通的技术就是能够让你抢在黄金时间内做正确的判断，能够判断灾区里面发生的情形，以及我们灾区外所谓的医疗或者是拯救的资源做合理、有效、快速的 leverage 分配，你才能达到最高的速率，在黄金时间救人。要达到以上做的这些事情，不是那么简单的。我讲的是很快，1分钟而已，但是要做可能要10年功。也就是说，我必须把资通讯的基础建设要做好，你才能够享受刚刚我讲的物联网的应用也好，或者是什么智慧交通也好，或者乃至于都市防灾，或者是你们相关的这些应用。各位看到这张就是我们台北市现在的光纤网络，第二个光纤网络。台北市民很幸福，在台北市我们的光纤通讯，你有两个选择，一个是你跟中华电信付费啊，吃到饱你可以用；第二个就是已经在上路的叫台湾智慧官网的一个通讯的一个网络。我们透过这个图里面可以看到，右手边的那些网络是整个的架构的一个示意图，到最左边代表的是所谓的last mile， 就是最后一里路的应用端，或者是使用者，或者是使用端。所以你可以看到，它有的线是连到什么房子，有的线是连到最后一端，不是房子，是各位看到的什么路灯、CCTV、红绿灯，对不对？还有号志，就是我刚刚讲的，它连接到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叫做城市里面的基础设施，叫 infrastructure。所以当这个光纤网络连接上去之后，就是把智慧化带过去。所以我们在使用这些所谓的基础设施的时候，不管你使用水电燃油铁的那个项目，你的使用者也会产生什么资讯、资料、
feedback 给管理者或者使用者你自己本身。那这个就是智慧城市讨论的沟通，我会去呼应我讲的话，这个就其实你跟智慧城市里的这些基础设施也在进行沟通。那这个就叫做 last mile service， 中文就是最后一里路的服务。那要做到最后一里路呢，是什么样的概念？就像这样子，我们你有听过一个专业名词叫光纤到府，把那个光纤啊拉到你家，把你家的智慧家电跟你个人的 device 全部连接起来，那你就开始在享受智慧生活的带给你的便利。所以很多人在问，那到底智慧生活是什么？智慧城市是什么？什么时候会到？我的答案是已经到了。当你们现在拿起手机在滑 LINE 的时候呢，你已经在享受智慧城市带来的便利性了，早就在你的身边了，早就在你的周遭了。为什么？因为我们要把智慧城市的最后一路要拉到各位。那所谓的 home 只是一个象征，它也可以是 last mile to the building， last mile to the 什么什么什么，那这个就是最后一路提供的服务是给你们。但是不是只有拉光网，我既然都拉到你家门户，把你门敲开了，我要录光网，我也可以录一个东西叫电网，因为大家都要用电。所以我们智慧城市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叫智慧电网，传统的机械电表变成电子式电表，然后变成智慧电表。那智慧电表是什么东西？你把电表打开来，里面有一个叫电力模组，一个叫通讯模组。那智慧电表原来的智慧电表的电力模组就是在侦测你家用了多少度的电嘛。可是未来的你说加装了这个通讯模组之后呢，模组就会把你这些讯息整理收集，在单位时间内快速的传送给使用单位跟管理单位。台电公司掌握你的讯息，因为我们看的是个人，台电看的不是个人哦，台电看的是台北市100万户有多少居民，可能两三百万的居民，他们用电的习惯所产生的这个结果，他算的不是一个人，他就要透过你们的数据，他把它累加起来，变成他可以去侦测，不是一个月一个季，他可以看到每一天的高峰跟离峰，而且还可以很清楚的发现12个行政区都不一样。最重要是他要做能源的管理跟能源的 leverage 分布，因为将来我们要进来的电不是只有台电的电。从这张图您可以看到下方有一些什么像风车的东西，那个叫什么离岸风力发电，就是现在政府在推的。有些是岸上的离岸风力发电，有些是屋顶上面的什么太阳能板。所以将来会进到你家的电的种类啊，不会是只有台电，可能有的是风力发电来的，有的是什么太阳能发电来的，有的是沼气发电来的，不一定是台中的火力发电，也不一定是大潭的天然气，各式各样的进来的电会到你家来。那你们就用直觉去想，那电价可以均一吗？每一种电的种类都不一样，它的产生的成本是不同哦。那电价理论上应该是不一样。还有这些能源统一到我家的电网，让我来统一的均衡使用，那我如何确认我现在使用的电是从哪里来的？不知道 ，Who cares？ 反正就是台电来的电。但是有一天这些电会不一样，会分几点到几点，你可能用太阳能的电是最好，几点到几点你用风力发电的电是最好，几点到几点你可以用你们家自己屋顶的这个 solar panel 产生的电，或者是你隔壁的在垃圾处理的那个沼气发电会最好。所以这样的情况之下呢，你就可以去 leverage 我要用哪一种，那我就可以算出一个最精确的一个电价的使用。那这就是国外的斯德哥尔摩的一个案例哦，他就是希望也是用这样的方式哦，跟民众跟市政府结合，共同要推动这个智慧电网，然后用在他们这个智慧城市。那这个城市的特性就是它是斯德哥尔摩的港口跟智慧城市整个结合在一起，所以它就很像我们的高雄，它在推什么两港合一，它要推一个智慧港都。左边看到的景象就可以看到是他们把公民导入这个专案里面呢，他们推动的是100%民意公益的参与，共同来开发这个智慧城市的一个社区。这也是他们公众投票所同意的，这个是投垃圾的管道，不同颜色代表不同的种类的资源回收或废弃物，所以呢他投下去是到地下室去做垃圾处理，并且可以做 recycle 产生水电瓦斯，那再转换成不同的绿能还可以再用。 MIT 的这个麻省的理工学院的教授呢，他有一个 Smart City 的一个 Media Lab 的一个教授 Professor Carson， 他就想到我利用这个热膏的模组里面放晶片，然后我结合大数据，然后我在一个桌面上让民众来玩，然后在玩的过程当中呢，你会去主力，那他在主力不管是桥梁也好，道路也好，或者是房子也好，
那它就后面就会有连带的很多的数据。那当然，那数据有些是就是数学式的，像 Excel 表一样会产生很多的连接。但是最后呈现出来是一个用结果的报表，你只看到数字，那个数字是可以给使用者参考，也可以给什么给市民参考，也可以给市长参考。在智慧城市里面呢，我们也看看这个日本，它这里有四个城市，第一个是横滨，第二个是所谓的 Toyota 丰田市，那么再来是京都，再来是北九州，这四个城市 DNA 完全不一样。好，那我们以丰田市来看，你可以各位可以看到，它结合了丰田市当地丰田市市民的 DNA 啊，因为丰田市里面的居民大部分都在什么丰田企业里面服务，所以丰田企业也出资帮他们打造这个所谓的 Smart Community。像这个是他们丰田的汽车，是电动车，是电动巴士。他们是说，假设我这个社区发生灾难的时候呢，我可以透过电动车去充电，然后呢，我还可以让街灯的街灯亮起来，也就是说在大停电的时候，在我们智慧城市里首重沟通。人跟人要沟通，人跟物要沟通，所以你在下面可以看到，人透过不同的通讯的技术，跟透过不同的一个连接的方式，从 communication 到 connection， 所以人跟人的沟通，到人跟物的沟通，到物的沟通，我们叫物联网，叫 IoT Internet。那有人把这个 T 又再放大，叫互联网 IoE。Internet 是什么 ？IoT 是 Internet，IoE 是 Internet of Everything。我只有 Internet of Things 还不够，我要 Internet of Everything。那大陆人就说，我们做的是不是物联网，我们是互联网更多。为什么？我要把所有的智慧家电都包罗万象包进来，在 Smart Home 里面，跟你赖的对象不再是你的 Anada 了，可能是某一台智慧电冰箱，可能是某一台智慧冷气机。我们来看一下。出门忘了关了啊！透过手机再把门锁起来，并且把家里的能源控制在省能的一个模式，然后也可以启动家里的 security， 对不对？包括你厨房里面有没有煮东西啊？不小心忘了关，哎，厨房的侦测器也可以侦测到。小孩子回来了，可以透过智慧音箱，马上就可以播出他跟他心情配合他心情出来的音乐。这个就是未来要带来让大家感动的小确幸的一个智慧生活，把家庭所有的机电家电通通智慧化、IP 化、数位化。智慧城市以人为本，解决问题啊才是初衷。那么建设智慧城市呢，我们着重的是市民跟市民的 DNA， 就是在座的各位。那智慧建筑与标章跟爱惜福的名字，爱惜福就是这样，因为我们每逢选举，我们所有的这个市长都会想着要去拿这样的一个奖项。那这是好事，但是也一定要跟我们市民的基本需求要有所连结。面对未来城市，我们可以试着多一点想象空间，多一点创意。我是张志强 ，Life is difficult but can be beautiful. Imagination, innovation. 谢谢，谢谢大家。智慧科技为我们带来了生活的便利性，应用在城市建设当中，也是人类生活空间的发展趋势。从技术创新的不断成长到商业模式的逐渐成熟，为我们带来更进步、更美好的未来。感谢张志强博士为我们打开心门，看见未来。感谢您收看人文讲堂，我们下次见。